我要走了，陛下召我回去。本王知道，不送了。你放心，本王答应你的事，一定不会食言，宁夜国绝不会挥兵北上。 你放心，本王会给你一个交代的。其实，在我家乡那边，繁花草还有一个名字，叫希望。你的家乡在哪？在很远很远的地方。 陛下，你怎能独自在这儿呢？朕只想单独跟皇叔说话，让他们都走开了。小天，以后要听母后的话。皇叔，我一定会做一个有担当的好皇帝。 若离，希望没有我的干预，你们都能好好的活着。
老板，咱们这有兰花吗？一直都有。往前走。为了我有一点慌张，曾经的悲伤被偷偷隐藏，那时候我们都一样，轻轻的缓缓的唱那份地久天长，静静的慢慢的走，没有一丝彷徨。那些善良的人我们不会遗忘，回到昨天你好最初模样。却是永别，地球也